我现在面前的是 OPPO 刚刚发布的 OPPO Find X3 Pro， 这款机器应该算是 OPPO 目前所有技术最顶尖技术汇聚到一起，也是 OPPO 产品系列最旗舰的一个机型。我们现在给它进行开箱，当当，这就是机器本身。我们现在先把机器拿起来看看下方啊，下方这里。这是一个保护壳，这个保护壳是一个硅胶材质的，然后下方有耳机，有数据线。这个插头从体积上来看，应该是 OPPO 的那个65瓦快充。很滑哦，是这样的，黑色是这样的。这个我觉得严格意义上来说不能叫黑色，它应该叫做亮银黑啊，就是。你看它的反光率很高，像个镜子一样。它这个位置左上角是类似于像山川被这个地壳运动所挤压形成的这样一个凸起。OPPO Find X3 Pro 更多时候像是一面镜子，和亮银不同 ，OPPO 是亮黑，镜中带有一抹黑色。在室外，后盖会非常闪亮，小姐姐在外边是100%可以用来补妆使用的。在暗光下，手机则会像陶瓷一样，黑色为主。隐隐透亮，整个后盖没有断点，曲线从机身缓慢延展到镜头模组，再从凸起边缘平滑的在镜头中汇聚。需要提醒大家，净黑版本背面还是很沾指纹的，要么带官方送的套，要么就选择白色或者蓝色磨砂后盖。有一点吐槽就是 X3 和 X2 ID 设计不能说一模一样，只能说毫不相干。当你给别人介绍说这是你家2儿子，这是你家3儿子的时候，所有人都陷入了沉思。他们想说，但是又不敢说。手感依然是 OPPO 的强项，193克重量，8.26毫米的厚度，舒适、趁手、圆滑、细腻。X3 Pro 采用后置4镜头，主摄、超广、2倍光变和1枚显微镜啊，其中超广角居然是和主镜头同一个传感器，江湖人称双主摄。这枚超广角可以在暗光下提供同样出色的解析力和真实的色彩，而在光线充足时，能拍出像主镜头一样的虚化效果。超广角采用目前最强的自由曲面镜头，具有超强的抗畸变能力，即使近距离拍摄楼宇、建筑，也不会出现明显的大曲线。这一次 OPPO 举全公司上下之力推出11亿色革命，打头阵的就是拍摄照片的11亿色。什么是11亿色？我简单给大家讲一下。现在大家看到的是2个颜色，黑色和白色。那么你的相机假设是双色拍照，刚刚好能拍出黑色与白色，完美。但是如果场景中出现了黑色、白色和红色，而你的相机还是只能拍出黑与白，那么不管你怎么拍，你都无法呈现出这个红色。你客户说了，我们希望把这个红色拍出来的质感稍微调暗一点。你说啊，现实中的颜色你的相机还原不出来，因为它不能捕捉到那么多的颜色。小姐姐们的眼睛其实就是11亿色的，在她们眼中有暖棕红，有复古红，有甜茶橘，有赤豆沙，这是深深植入每一个小姐姐 DNA 的色号辨别能力。而对于宅男，这些颜色则拥有一个共同的名字，叫正红。这次 OPPO Find X3 Pro 的相机就像小姐姐们的双眼，能最大程度捕捉世界上各种真实的色彩。能捕捉多少种色彩呢？没错，就是我们说的10亿个色彩，从黑到白，从红到紫。大家说10亿色我可能用不上这么多呀，你给我来一个上一代吧，9亿色，打包我带走。不好意思，上一代是1600万色，上一代和10亿的差距就是10亿。我们来对比一下 X3 Pro 和上一代 X2 Pro 拍摄同一个场景所拍摄出的样张，你就能够看出，在更加丰富的色彩世界里，是可以通过色彩的变化去突出物体的轮廓。你会发现，原来这株盆景的叶子有这么多颜色的层次感，因为这种层次变化，这盆花的透视关系好像都交代得更加明确。比如这扇没有对我敞开心扉的大铁门啊，当你捕捉到更多颜色的时候，就会明显提升大门的观感。比如说这串灯笼，整体颜色其实2个是一样的，但就是在那一些细微转变之处，色彩变得自然而丰富。11亿色彩不受镜头限制，也不受时间限制，你可以在这款手机上任意的捕捉瞬间。
我在使用这款手机的时候，觉得 Find X3 Pro 可能会是一个转折点。从这款机器开始， OPPO 将会更多的把精力放在色彩表现上，因为兜兜转转一圈才发现，对于大部分用户，色彩才是最直观的。Find X3 Pro 在长焦镜头上采用了一枚2倍人像镜头，可以拍摄像单反一样虚化的照片。今年人像模式对于边缘的处理比 X2 Pro 大幅提升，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在暗光下拍摄的电动车，反光镜的虚化效果要出色很多。比如这张手艺人老哥，大家看一下这个渐进虚化的效果非常自然。而且我必须要给大家安利一下 OPPO 的滤镜，一直是我用过所有手机自带滤镜中最强的，不会夸张，不会油腻，颜色调整相当舒适自然。我觉得当你拍一张照片，增加了一个新的颜色滤镜，但是还能用自然这个词去称呼，就是对这个滤镜最大的肯定。这次还增加了一个 AI 大师滤镜，比如说你看到陈曼拍的这张李冰冰的照片，色调非常的喜欢，想用在自己的照片上，这个时候选择 AI 调色，然后把你刚才看中的那张照片滤镜，比如说在这里，看到了吗？把刚才李冰冰的那个照片的色彩已经拿到我们这张照片了，这是原片，这个是加上陈曼给李冰冰拍照之后的滤镜的效果。比如说还是陈曼老师的这张一定要墨绿色滤镜风格的照片，你也很喜欢，编辑然后选择 AI 调色，这时候加一个滤镜，选择看到了吗？它的整体色调就变成墨绿色了。这是原片，这个是墨绿色背景。这年头谁不玩个联名？华为和徕卡联名， vivo 和蔡司联名，而到了 OPPO 联名的就是什么他妈的叫惊喜啊！这一次增加了2个姜文滤镜，分别是姜文电影1号和姜文电影2号。熟悉姜文的同学立刻能发现，其中1号滤镜所呈现出的颜色，就是姜文在1995年执导的电影《阳光灿烂的日子》所呈现的色彩，那种金色阳光洒满画面的感觉，相当具有年代感，也代表了姜文对于少年回忆的色彩。2号滤镜则是浓重的黑白对比色调。4枚镜头则是一枚超好玩的显微镜头，小米的长焦微距是放大25倍，而 OPPO 这个则是放大60倍。镜头周围有一圈补光灯，拍摄时手机几乎要贴在那个物体上，然后微微抬起，接下来你就能看到这个奇妙的微观世界了。现在这个是我们日常使用的磨砂玻璃后盖手机，然后我们现在使用的时候，首先把这台手机和我们要拍摄的完全放到一起。这个时候以左边为基点，右边微微往起抬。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日常使用磨砂手机的后盖放大60倍的效果。在这里呢，你可以选择是1倍放大还是2倍放大。如果放大2倍之后，这个细节呢会变得更加的清晰。这就是我们日常使用的手机后盖的60倍放大图。我们现在再来看看素皮材质的后盖，完全靠近，然后缓慢抬起，放大60倍之后，素皮手机后盖的一个效果。然后我们再来看看人民币，原来人民币还真的是有这种凸起的纹路的。然后我们看这里有一个非常小的字，我把这个镜头放在这里，人民币，人民币，人民币，然后上面写的什么？人民币，100人民币。有些同学说，你这手机，你这个放大效果这么好，能不能去看看手机屏幕的放大点呢？这就是传说中的钻石排列。我给大家拍一张，我现在眼睛好花呀。最后一个挑战是苹果说，它今年新推出的这个编织表带是由16000根尼龙丝线编织而成。我现在看肯定是看不出来，我们放大60倍再看一看，然后缓慢的抬起，每一根上边有密密麻麻的一小根一小根的尼龙丝线，这就是60倍显微镜所带来的拍摄的乐趣。在自拍环节上，我也对比了目前几大旗舰，大家可以看看正常光线和逆光下4款旗舰的差异。不管你们觉得哪个好看，反正我单方面宣布 OPPO 拍摄的我才是最真实的我，爱咋咋地。那么问题来了，我拍摄出了10亿色彩的照片，如何显示呢？ OPPO Find X3 Pro 这块屏幕就是一块10亿色的屏幕，你拍摄的照片每一个细微变化的色彩
都会忠实的还原到这块屏幕上，不只有11色，还可以同时打开 2K 分辨率和120赫兹刷新。你有没有那种时刻，就是可能你根本不懂手机各种参数，但只要拿起那块手机，点亮那块屏幕，就知道这一定是一块顶级的屏幕。OPPO 这块屏幕就是这种感觉。这回增加了原彩显示的支持，在不同色温下，屏幕像纸张一样舒适阅读。不过需要说明，这个功能我实际测试目前还没有 iPhone 的变化那么显著，我觉得后续还需要优化。这款手机屏幕还有一个很厉害的点，就是这是一块支持动态刷新率的屏幕，也就是说，显示动态画面的时候，可以以高帧率去提升细腻程度，但是显示静态画面，比如说一张图片，就可以以低帧率显示，从而省电。三星 S21 Ultra 是在此之前唯一的一款手机屏幕支持动态刷新率最低10赫兹，但是 OPPO 这块屏幕最低达到了5赫兹，更加先进，也就是说每秒最低只刷新5次。OPPO 表示不久会通过更新固件实现最低1赫兹的超级赛亚人3形态。动态刷新有什么好处？省电。根据 OPPO 给出的数据，这块屏幕能够实现最高46%的省电。配合上 Find X3 Pro 4500毫安时的电池，这一代续航水准明显要比前代提升很大。这一代还支持65瓦有线充电，30分钟基本充满，支持30瓦无线充电。可是我找了半天，我们家 OPPO 的那个无线充电器找不着了。就在我一筹莫展之际，我突然想，一加不是推出过一款无线充电器吗？都在欢泰商城上销售，应该没有什么不同。果然，Find X3 Pro 放在上面，立刻激活了30瓦无线充电。其他部分 Z 轴震动马达、上下双扬声器，居然请来了汉斯季默定制铃声。大家听，这个就是汉斯季默定制的铃声。Dr. Man, do not answer the phone. I repeat, do not answer the phone. 居然还支持用手机直接作为理想ONE的车钥匙控制电动车，以后你不需要带钥匙，用手机就可以操控了。啊，不是自己车不能遥控是吧？这就是 OPPO Find X3 Pro。在我看来，这款手机在和 Find X2 Pro 开始向2个完全不同的方向前进。前2年的 OPPO 拥有安卓世界最激进的硬件堆料策略，变厚、变重，功能变得更加丰富。但是从市场反馈来看，当 OPPO 真的把这样一款机器制造出来，当时要这要那的那些网友却以价格太高为由反戈一击。所以对于今天的 X3 Pro， 则是对于产品的重新梳理，有取有舍，达到一个新的平衡。2018年的夏天 ，Find X 的回归给这款手机增添了一丝探索气息。这种探索就像是小米的 Mix 一样，反倒在之后束缚住了研发人员的手脚，反倒被所谓的黑科技所绑架。但黑科技往往与之对应的是不成熟，而不成熟的技术注定只能成为键盘上的机皇。OPPO 这次要做的就是让 Find 归位、落地、接地气儿，成为一款成熟的、实用的旗舰产品，找到自己的用户群，给这些真正愿意花钱入手的用户提供更好的体验与更有竞争力的价格，是这一次 OPPO Find X3 Pro 的意义和使命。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是钟文泽。